宜兰美术协会今年第40年，啊，真欢喜有这个这么好的场所，给咱所有美术协会的一个会员来展览。啊，大家一进来的时候就看到右手边那个布告栏有两张很大的海报，啊，上面的是那个宜兰县美术协会的一些活动，我们协会包括展览，包括对外的交流，包括雅集，然后每年的展览，然后我们还有举办过那个义卖，啊，那一年在那个老爷酒店的义卖办得也很成功，啊，因为这些都是我们的目标啦。美术教育就是我们推广跟那个推展的重点，啊，然后因为要推展，所以要在各个地方，我们是希望说在各个地方都能够有像阿寿图书馆这么精彩的场地。那今天在大门口大家看到一棵大树，我是希望说那个含义是我在东山种下第一棵大树可以发根发芽，好，然后把艺术的种子散播出去。那我更希望说这棵大树可以在我们宜兰的每个乡镇都种起来，让树木成林。那我现在介绍一下我们这一次展览的那个老师哈，詹惠美老师。老师好。他现在是那个社区大学的彩墨画的老师，他有开山水班，那今年也要开那个花卉班，希望大家看到他的作品有喜欢的赶快去跟他学，因为很快就额满。他的一班是18个人，那上学期已经是18个人，所以下学期你要报名的话手脚要快一点，不然会报不上。